本次招考除备清洁队员甄试区分为笔试以及体能测验，因劳基法修改退休岁数，将补足相关人员。环保局局长吴胜忠说，欢迎具有广大为民服务精神的人来报考。97年的时候招考了609人，后来因为叫劳基法修改嘛，本来60岁可以退休，改到65岁，所以用到今天的话，我们今年剩下40个，是必要一定要有新的队员要进来。预计是这个2月10号到那个12号，在台北市劳动检查处的话，我们受理这个现场报名。局长吴胜忠说明，服务热忱最重要。笔试部分首次建立环保常识的试题题库，测验题目由题库中抽出，有意报考的民众可以多加利用。而体能测验部分则采计负重30公尺折返跑测验，对于肢体障碍的报考者则为单支负重。报名包括笔试跟体能这个测试嘛，这些试题的话，那么就刊登在台北市就业服务处的网站最新消息。到环保局来工作，一份热忱，要服务这个广大的市民。那有时候民众可能，比如说垃圾分类不清楚啊，我希望就是说进来这个同仁的话，能够本你这个为民服务的精神。环保局进一步表示，正式报名日期从2月10号起到2月12号为止，在台北市劳动检查处受理现场报名，报名和正式简章以及环保常识试题题库等相关讯息，也将刊登于就业服务处网站的最新消息区。教育电台记者张芷萱台北采访报道。